刚才所读的经文，耶稣你父我该为他叔叔，我们很熟悉。你父出的到那个时间都有嘿。神怎么行出这个神迹呢？为啥呢？都只为他开第一个为嘞。透过这个小孩子。呀，第一个他出来对不哟？今天我为什么不怕呢？呀，看嘛不到呀，你俺嘛不过这为嘞呐？因为我愿意在用让神使用。我老公俺为啥他也自个为你妈做为不到？有人问我，说俺他哪拉为？怎么克服这个惧怕？我那为从农国为俺夫他农开开对不嘞？跟他们开玩笑。俺有个国狗比为。我说把他们当着马铃薯。从我为国开嘞，我为potato 嘞为。每个人都是 potato。嘛安路开哩哩耍打过来这里，我开过嘛过我的过来喂。你不要太介意，这个只是开玩笑这样讲。这边做开弄个我开过来喂嘛晓嘞都了，过过来喂我就开喂哟。今天，呀你，我们要从这段经文里面，你付出的多他做了开。主在乎我们。为啥呢？他妈妈阿姨的确为我老。今天主在乎你，今天有没有出席？呀，你弄出个嘎啦嘛嘎啦为为啥要阿姨的家呢？当你出席了，你会得到福气。弄嘎啦为dia他为啥我不妈妈嘎都有？从这个神迹里面，肚子的嘛他做来。主在乎我们的肚子。为啥做开俺去家肚他？他妈妈阿姨的拉为他那个干么没有？今天清迈拉湖教会，呀，你去买拉湖去找。他也在乎你的肚子。为啥个挪威家肚他要阿姨的拉切为？你看聚会完就有的事了。没了嘞，去找个挪他们为这个嘞为家肚他阿姨的拉切为。为什么他这样交代人呢？阿妈不多用俺去他，农去他去对下有拉为嘞。因为他得到福气了。我老婆有为啥我不干嘛叫别不多用？因为他懂得做一个感恩的人。有做开为啥我起母为拜没个都弄别不多，这个嘞嘞他古拉了开阿姨对拉没有。刚才所读的经文里面，耶稣我该为你辅导好喽。主在乎我们。为啥呢？他阿姨对拉为？从第1节到第5节告诉我们，主在乎我们基本的需要，就是干那对了开我好开嘞，为啥呢？和第二嘞嘞阿萨的个好喽，为我知他阿姨对拉为。第二，他在乎我们活络的参与，就是那个小孩子拿出来的那个行动。你嘛为啥阿妈他阿姨对为嘞，各位爹他。呀，这个要做为我知有多为当为我知他要阿姨对啦为。然后第3就是主在乎我们微小的奉献，就是一点点，好像这些食物放在前面一样。谁嘛过开嘞，然后一家为我知有大个，为啥要阿姨对啦为？我爸妈对过开呀，你然后没有事咯，有大为我知他，他是说我要谢谢贵教会。为啥我去我不一家嘞去找呀这个嘞嘞。让我有机会来分享神的话。俺他我呀比啦了开为啥为多考他出来我那个比呀嘞。新加坡华人教会问候每个人。俺个嘞是个包去找我打的了开这个嘞嘞他那些咋啦个没有？我很感恩。俺个小伙亲带没有？贵教会有这么大的教会。挪威去找去找为老嘞。我们教会没有这么大。俺去找过开一家没有？我们是用工厂来敬拜神。俺找开嘞。我为龙开里边不嘞不也对呀没有？你现在坐在这里，不要觉得是很自然。我从个为做开里个为带大多。我们的地方很小。俺和我爹在说过一家没有？要建一个教会，一间教会是很贵又很不容易的。我老公和叫做开里，这找对马爹对不对他？哈家没有我爹。因为我们的国家不是基督教的国家。我老公俺和为母米做开不要为母米嘛起来。感谢神。呀，看为啥我去没有？看到你们有庆祝感恩节。我对呀嘞。
丑破你卡他个不去不会的切为咯。我们新加坡没有，那新加坡我出去嘛做。那我们怎么做呢？เขางาคือ卡开的为嘞哥哥。我们华人有过年，งาคือให้ปากก็แค่ขอจ้าเวออยาโจเว 我们就挂红包。 งาก็แค่เล่ขอจ้าถ้าก็แค่โอเวอ่ำเปาเล่โอเวฟุกเกลือแล้วแค่กูเหยาจะตาลาอยู่ 求神帮助我们， หรือช่างเงินถักกาลาปี 让彼此学习。 เงินตีกาเลตีกาที่อยู่ด่า 所以你坐在这里不是偶然的， จะป้าต้องเงินชกกับเมื่อเวตีกาเลเลชกแค่อาเคลีมาเหี่ยว 有些是从山上下来， แล้วยาก็แค่โอ้โคลาเว 我们是从泰国的南部这样飞上来。 งาคือชกแค่เล่หม้อเทมุเมียวฮอพอคดีจับปูจิตาลาไปอยู่ 都要庆祝这个感恩节。บุชิมไปชุดที่มาถักที่แก่ยาติตัวปู 教会不是建筑物， จู่เจ้าก็ไม่ชอบแค่แย่เจ้าก็ไม่มาเฮ 教会是你我他。 จู่เจ้าก็ไม่ชอบแค่นอนแรงงาถักกูเชื่ออยู่ 所以你坐在这里不要觉得很自然。 จะป้าต้องงาคือชกกับร่างเมื่อเวทีกาเลเลอาเคลีเวกาลาเวตาดอ 我不知道你从这张纸里面你看到什么？ โนจุญาเนี่ยเล็กกูชุดที่หมอเขาลุนอามาหมอเลย 你能看到什么？ อามาหมอเลยนะ 有吗？有看到吗？ หมอละอยู่อีกเกิด 看到什么？ อยู่อีกเกิด 有 เตีย 一个点哦。 โอเวน่าต้อยที่มาจุกะเตียไปจ่อเลย 你没有注意到，为什么你只看到那个点呢？ อามาป้าต้นหนูแม่จุเวน่าต้อยไปจุเวเจโมเวเลยนโดนจอละ 为什么？ อามาป้าต้นเลย 为什么你只看到这一点？ อามาป้าต้นหนูจุเวเจโมเวเลย 因为它很吸引你，是吗？ โอ้แล้วกูยกโชกแค่หนอโชอยู่ละเวโอ้จือแผลเว 还是你一直注意哪一边有点你就注意？ แม่แล้วแค่เอาเก่านู่นเวกันเช่นนั้นนะ 其实这个不是重点， โอ้แต่กูซื้อวิโชกแค่เนี่ยโจเวโอจือมาเหี่ยว 重点就是那个纸牌子。 โอ้แต่กูเนี่ยมาหึงโจเวโชเลยกูซื้อที่มาอยู่เลยแฝงเว 求神帮助我们， คือช่างเงินถักกาลาปี 在我们的生命里面，我们只是专注我们的问题， ไล่พวกมึงงาฮือสติกรอเขาโลโชเคงามาคือปะฮะชิเล่เวียที่อายิติเชเวลอ 我们没有看到主耶稣，这个是白纸。 งาฮือมาหมอเล่ชื่อแฝงเวโชเควิชางาฮือเขาโลอาสัตติแล้วเคกาลาเชเวอจิตา 今天 อย่างนี้ 我很感谢神， งาวิชาพุทธชิมแต่อยู่ 我是华人， งาแลให้ปายาแผลอยู่ 我太太是拉鲁人。 งาไม่มาแลล่างหูยาแผลอยู่ 今天为什么我感恩呢？ งาอามาปะตอวิชาพุทธชิมกาเวเลย 因为2005年我从新加坡飞来做信教， อันนี้ให้งาขอท่างาสิงคโปร์เตเลชอลาและฮาเลบุโคจะเตลาเว 一个人来， งาติไงเจลาเวอยู่ 然后我2012年， งานี้ให้ติดสนี้ขอท่า 我们4个人回新加坡， โอ้งาสิงคโปร์กูเอเว 多么好！ อะโลอบุมาจาเล 所以神不小看我们的参与。 ซาปะโตวิชางาคือตีเวอจือมามาทกะยออายิติลาจา 就是这样的祝福我们， วิชางาทากะอบุชิมามานาลาเว 神也要祝福你们。 อย่างนี้วิชากะนาติกะเลเลทาอบุนาลากาเวอยู่ 华人最讲究的是次， เฮ็ดป่าเจ้าก็บอกเคจ้าเวียอายิติจ้า 我们华人什么都可以吃的， เงอเฮ็ดป่าก็แบบอาม่ากะจ้าเวียแม่ 猫狗老鼠都可以吃。งะวะงะพื้อาม่ากะจ้าเวียอยู่ 拉鲁人也吃狗的， ลาหูยะชอบเคพื้สามารถจ้าเลย 但是跟阿卡人最喜欢吃。 อยากฆ่าขายะก็เคจ้าพื้จ้า 我曾经被人家邀请去吃， งากะจ้าจอเวียอยู่ 但是吃了我就以后不敢吃了， อยากฆ่าที่พ่อจ้าปุ๋ยของน้องมาก็จ้าเฮา 因为会流鼻血。 โอ้ลูกจ้าก็เคหนาข้อสุดโตละลอ 吃对我们身体很好的， โอ้แต่พ่อจ้าเวียก็เวียงาคือเอาตัวอายิอื่นจ้า 刚才我们所读的经文， อย่าสู้เนื้อก็แกเวลิฟุตโต 他
他讲到这个地方，要过打为了我第次弟弟啊，过切了。提比里亚这个地方。那我讲啊，搞个事。懂叫什么 ？TB 的。哈 ？TB。提比利。提比利。那我靠加利利海。我们做开咖喱嘞，我把路做为嘞。因为我们读的圣经，我们不懂地理位置。来报开我哩，我为爹他我们哈，他得懂嘛个。他是靠海哦。有做开我们咖喱嘞，我把路切了哟，做了哟。同样的，拉胡的营会也是靠河的。差不多我去拉胡呀个不会得过我们一个包的地位落嘞。所以告诉我们水很重要。差不多不干的错，一个错阿姨有家了哟。海也很重要。了解，那吃个个阿姨有家了哟。里面可以找到吃的。我那么那吃个可错可以炸住来呀，作为不到。今天5饼2鱼。呀你科目牙的了解牙 NK。其实记载在4经里面。我在过去里哈利波特里，我过可能不打的哟。读圣经时候你就知道4个福音书里面都有讲到。那里福看的我过去我都可能不打的哟。但是你去研究的时候，也看喏，看的这个人因为爹他。但是里面讲的有4种。我感觉去欧亚去过罗嘞。马太福音14章14节是讲到医病的。马太里干那位第次哦，干那第次哦，去修哈，古奈比为我这样不打的哟。福音6章34节讲到牧羊人没有牧人养他们。养他马可福音第6章34节。马古里干那位考干那些吃食过去里有有好爸妈做为我不打的。里面的需要。不干为从能做好跑路为我这下不干为有。但是约翰福音是告诉我们是肚子的需要。也看有下两个我为从去俺去无比家族我不我切有。是的，神在乎我们的需要。为啥呢？俺去路为我这下要阿姨底家为。主也在乎我们的活后的参与。你了解俺去地多拉为我这下个要阿姨底家为有。他也在乎我们的奉献。你来俺去单位我这下个要阿姨底家为。主在乎我们基本的需要。为啥做可以俺去路车为我这下要阿姨底车为有。在第1节到第5节告诉我们。干那弟来俺可能不打为。我很喜欢这张图。我还吃的嘛，俺都做这。不懂你们看得明白吗？农家你过那个在哪里？要阿妈不干为哪？他讲到人生不需要拥有很多。不干为从俺去萨迪个可能做去吃妈妈路为嘛要个喂？只需要拥有真正的需要。也看俺去路为我做，这地俺去路为个喂。人生也不一定要做很多事。了解俺去萨迪个可能家地做你家地做为嘛要？只需要做真正重要的事。也看阿姨有为他这地俺去地做为我做有。你有看到他发生什么事吗？农家呢，阿妈拍车嘞，阿妈地到那边来哪？飞机是最重要的是什么？要有那个跳伞的东西。咋不了去咋不知啦？没个把他咋做那个托马里阿姨有家喂。但是他拿的是什么呢？我带过去做呗，我为做嘞，做的嘞不知那个都呀，他这个做去托马里有家喂。还有钱。有做副家吃妈妈家了去，我们本是家大喂。带那个降落伞。也看有做我们做我们哈马油。求神帮助我们。你想人他干那比？让我们懂得什么是最重要。
ngah si pili ngah asa tiko kalau otomatis jule khatiya le ayi ujawe 我很感谢神， ngah sa buat sim veo 因为拉胡人很厉害唱歌， Allah lu ya choke le kho kapu jalo 一唱就是4部的。 wa kala kali o ju kho to la 我 ve 们要学，我是 bass 的，我还要学一下才会唱。 ngah ja so ko le choke kho ye ti ma tia ko la ko ngah tiu be ka ve le ya kha mu ja lai ha pa ga 你要感谢神，因为神给你这个恩赐。 ya kha no le bisa buat sim cho ve lo ko bisa no tha choke la so pi la ve lo 但是不单单这个恩赐而已。 ya kha su vi je la so ta phe ti mai ti ta cho 以 pi 前我们来这里做营会， lai bo ngah hu the mu myo la le ke bu pe ja ti la 我们要做 barbecue， ngah hu barbecue sa pi ja ve tia tia 然 tha 后我们就想要怎么做这么多人的 barbecue。 kha ngah do ve khoi ti tu le cho chu ma ma ve ngah hu sa pi ja ve 以前的青少年龄400到500人， u tha ngah ya ne ve bu pe ti ve o nga ha ga je 拉胡的一个弟兄想去帮忙， ya kha la hu ya ti ga yo do to la ve 我们新加坡人想不到， ngah Singapore cho do ma ga 他用那个竹子来做， yo cho ke li wa ja to ila le ba o ve sa pi ja ku ti to ala ve 所以你身为拉胡人，你不要讲什么都不会， cha pa to ne la hu ya cho ke ti su ta ma ti pu ta do me 只要你愿意，神会用。 no ti ga ve ni ma cho ala ko ri sha no tha ye la tu yo 求神帮助我们， ri sha ne tha ga la pi 让我们懂得如何克服我们的惧怕， cha pa to nga hu ko ve o chu tha ka nga hu pu ga chu 因为很多时候是因为我们怕，所以我们不敢做。 o lo ko lai po nge cho ko ve pa to ti su ka ma ti ha 我们怕很多事情。 pa ha ka ko ja ve yo 圣经告诉我们说，你们不要惧怕。 ya kha le fu ko ko ve no ta ko 每次是他的门徒惧怕的时候， lai po ni Yesu ki ve o la wo ko ve tia tha 主耶稣就会出现。 Yesu ki to la ve yo 沙龙， salom ko ve le 平安。 ha le do sa cho pi 其实他们不平安， o te ku yo hu ni ma kho ha le do sa cho ma ga 在我们的生命里面也是一样。 nga hu sa ti ko kho lo ka chu ke yo 我们很怕。 nga hu ko ja 然后第二个问题就是想太多。 o lo ko do ma ja ve pa to 我们想太多，我们就不能做什么。 nga ga thi do ma ko ke ti chu ka ko ti ma ga 今天，假如你想太多，教会的人全部想太多， ya ni cho ka cha ve ti ga le le ka ga thi do ma ko 这间教会不能建起来， chu cho chu ti ma ka ti to la ma ga ta 因为我们没有行动。 o lo ko do vi che ti le ma ti to la ko 求神帮助我们， vi sa nge tha ga la pi 让我们不要想太多。 nge chu ma ma do tu ma lo de 这里经文告诉我们，马太福音6章11节， ma the le ka na ve kho ka na ti chu ti o ko lo ko ve 读了，我读啊，不用读。就是神在乎我们， cô ga ve cho ke ui sha nga hu tha ayi ti la ja 他会赐雨水给我们， yo cho ke de 什么雨水下。啊 yo cho ke mu yi nga hu tha pi la 今 ve 天神没有带领我们， ya 假如神没有带领我们， ya ni ui sha nga hu tha ma se yu la 没 ko 有赐太阳，没有赐雨水。 mu yi ka ma pi la le mu cha ka ma pi la 我 ko 相信你们的食物今天不会摆在这里， cho ka le ti se ka ma te ga ta he 因为生不出来。 o lo ko o so no ma to la 你不要觉得是很自然的， no do ko ke chu cho a ke li yo ko no to la ga ve te ta do 我很羡慕珊珊， nga cho no ga khoi ve ti ma 种 cho 什 le 么都收什么。 o lo ko ama tia ko ke ama o so no to la 我 ve 们新 lo 加坡没有地方种， nga se ka mo chu ke cha ti tu o ti ma cho 我自己买了2盆花，我看我这次回一直光光。 nga cho a kho li su vi en kwai bu ta nga koi chu te po koi ko le su pu la tu yo he 因为没有人帮我浇水， o lo ko i ka ma ga pu
比别不多。地方太小。了开我第个一家。第二方面，你破对破。在乎我们国弱的参与。俺日下做开的俺第个第六就他要阿姨第家。接到第7节。我们做干那俺的来说好了。他费力回答说，就是20两银子的饼而已，叫他们怎么吃饱了5000人，大概5000人这么多。20两的钱，当时的钱。我们要他哩付出去买，为莫为了去做吃妈妈为咋变，我们会弟弟啊做嘞，我们。20两的钱的饼，这么少而已。哦，如果你也是他你还，我们过为做去嘞，我带过去妈妈为有嘞，咋为过家去买这个为有。在我们的生命里面。俺和阿萨这个好了。我们很像菲利一样。俺做菲利肯定有。当教会要建起来的时候。这找我啊，不会对呀他。不可能的啦，哪里这么多钱？俺和不会做，快点找我个，父亲妈妈个也没有，不会。我相信清迈拉湖教会。俺都会做，弄个这么。你能够建这么大的教会，都是每个人愿意奉献。俺都为了弄个不也做开第二为了第二里个。辅导来点没有嘿？我很喜欢这张图。我还吃对嘛菜，俺都做的。有看开过啊？没嘞。我们侍奉不是因为神需要我们，而是因为他要用我们。俺和个啥个对没错，开嘞个啥俺个路嘞马去哦，呀卡个啥用俺个也个嘞。你不要觉得神需要你。诺大多嘞个啥做俺个路家。神要用你。呀，看那个小伙亲做为那个日下那他也那个为不到。可以通过别人用别人，不一定用你。日下做跟说出来说也个配偶暖，嘛也个。今天你做主席的。呀，你那把他第二个。做财政的。那副下三把第二个。你要好好的尽你的本分做。那我不干为我这，那他得就这来的。当你有一天不好好做的时候，我老婆对你喏，他得嘛对不对他？为啥要有考虑啊？没有，我为对他喏，因为神可以用别人。我老婆为啥要说哈？我也不为。所以你要感到很荣幸。差不多的去喏，我不干为啥也来为他喏，还来钱。我很喜欢这张图。我还是俺都做嘞。这是刚刚发生的。这边做开拍到那个是没有。你们知道在哪里吗？这边做好咖喱那些啦。喏，来多嘞没不好用。拉湖18区的大营会。我们做开俺拉湖太离不归路没有呀有。我很感谢神。俺小伙亲的我们是一个小教会。俺这早这手工这早也太喂。你知道我们多少人来吗？那是啦，俺是คนนี้ก็干了喂。92位。高次你ก็干了没有？很少一个间教会差派这么多宣教员去一个地方。这叫伊你从吃妈妈开始到那个喂。从小到老都有人来。去对了，开从么古开个干了喂嘞。还有儿童。了开也爱干了喂。这是要开幕礼。这边做开我们破败的他有。求神帮助我们。你像你他干了比嘞。不要小看自己。俺和阿需要都他大大呢。这个是我们成人团契跟守望团契配搭来洗碗。这边做开俺和从么过耳目了，开从么还耳目的个开吃的对切没有。这是我们不分彼此。我刚才做开俺和马白马肥嘞这个对没有。因为我们教会很喜欢吃的。我老公儿就找过了他个我家里阿姨的家。每个礼拜崇拜完后，我们就有午餐。第四里嘞我老拍过开上午这个家没有。假如没有他们的服侍，我相信不懂谁会洗碗、洗盘、洗汤匙。有和这个马虎
有地那个在不过去阿叔去吃出作为那么少嘞。贵教会也有午餐。啊那。这里的教会。啊，错嘎嘎，上我弟弟家里做为嘞，不落配不。很好。我弟弟我最嘎达家里我最有。其实我要分享的是。我带过啊，阿妈过家为嘞，过一点他。我们的教会要午餐是不容易的。就走地马地嘅，上我家里过一做配蛮挨咯。阿妈不多嘞。因为我们的教会是工厂，工厂不能用到 gas 的。我老看我最早在说过嘞，我为龙啊，我开刀 gas 买椰子啦，别不多，我做地下家里。他开的地位弄下啦。大的电饭锅。我为冒糊烤肉就是别也来地位了，我吃个我个。我的师母也是主厨之一。俺萨拉玛个，我做地把地个耍的。最出名的就是拉胡的辣椒。哟，地不家为做开拉胡阿皮有嘞。求神帮助我们。你上我塔格拉比。不要小看你的服饰。俺是地多拉为一家为我做个别个弄大大呢。在第三方面。啊，晒泡地泡个好不？不在乎你微小的奉献。弄大大为一家为我做，有啥阿姨地家为我。我很感谢神。我为啥不去带带为我？因为他给我机会来奉献。啊，我做开嘞，为啥要阿垮比拉了，要他大为我做地子啦为。不单我个人。我看到这么黑。在西面圣经讲到一个穷寡妇。啊，你不靠个过啊，你从没从马地亚下家为。他奉献2个小钱。有做开你付100这就下大。我还不知道么么啦。我可以拼命记载他的奉献2个小钱。那多年嘞，我那么只要有付100为大为个，开多多不够为。求神帮助我们。你想我他个那比。让我们为神来奉献。你想为高不？我是做大为他，就来打谁？在马太福音14章18节告诉我们。马太里干那为第次干那第次晓可路过大为。就是叫主耶稣叫那个小孩子把那个东西拿过来。我为做开哩，耶稣去也把这个要做大为，我就他有多啦之为。那个小孩子就把东西交给主耶稣。也把我为做开哩，要做为，我就他有多啦为有。然后神迹就发生了。我开有多啦为第二他啊，就多啦为有。今天你的生命有没有交给神？呀，你诺为阿啥为啥代表啦？若你没有。诺了嘛大比是个。神迹就不会发生。啊，就俺是叫嘛多啦个。求神帮助我们。你想人他个那比？因为这个小孩子的奉献。呀，次的个要大度 ，OK， 要抓的有多啦的掉他。神迹就发生了。啊，度多啦的有。然后剩下12人。你了开第次你考了个国内为。我们要从小孩子学习。差不多俺去呀俺去大内里要俺去俺去有个做。人有软弱。你错呀错俺们不会有。孩子是单纯。呀看呀错开哩，太靠过来点啥过来老靠过到那了。就是什么都没有什么危险，这样好像很容易的。啊，要做可以做可以 OK，霹雳白哩，干嘛多嘛哩，我干没做可以，阿妈爹我可以 OK 的到哪里有？当我们人又有年纪了，慢慢有年纪了。也看俺去抽么，什么拉过嘞，啥有拉过。我们就不会单纯了。我做可以，阿妈的做爹个，阿克 OK。多为肯定嘛地位个，多嘛在是为的。我们就会想太多。多嘛在是为。想太多造成我们什么都不敢做。差不多嘛在那个可以的，是个的多啦嘛个咯。我们拉胡人。我是拉胡呀，可。你也是华人来的。我带过拉胡呀个黑白呀有嘞。黑白叫为地主错拍的有。我不知道，你知道华人很去到哪里都是做生意的。老师啊。
个我个卡路大家对呗。为什么呢？阿妈巴多嘞。因为他们很屁。我如果有做可以改家了可以，我提地个为你妈做不巴多有。因为他们有耐力。了可以有卡为你妈做家。因为他们做一事情不会放一半就放弃。有做可以阿头妈爹个地库拜爹来拍个为妈做。求神帮助我们。有些人查个拉比。在我的教会。我就做可罗。你不要这样看这个照片，这样单纯的。那我过去为今年为爹他，第次嘛做了的大多。开始教会，我们是用试验。我个他不也打他过去哩，我为龙南啊，在汉个在炒嘞地位。7块钱新币。那么个地嘛为新加坡付10年嘞，泰国过去地下我是俺是去个。有100多个位置。แล้วเคอุเวลงน้ำเขาเลยมือเกิดที่หางาซื้อเคมือดอเวอยู่แค่ก็เคลามาลากาที่สุดเลยฟูเวกาคือปีวิอยู่然后还不用紧，我们的时间是很赶。แล้วแค่ฟูปีวิเจกเดี๋ยวอายุแค่โตมาเฮียค่ะโอยากาแล้วก็เคมาเพสิกากาคือตัวเอเว10点要开始。ที่สุดนั่นแหละ我要搞那个哈个对的。10点11点半就要收了。可得第次的那里快我卡背个我不会有的这里哩。因为12点要播时。我那个第次那里我说我哈将你拉都要把到。所以我们的东西要赶快收的。差不多阿妈从50代那个卡背个我不会拿哈拿子。今天你就在这里。อยากฆ่าอยากนี่หนูชกกับกำมือเลยหนูคือชอบแค่มือสาจาเลยสุริข้อกามาลาเวกากากาแล้วแค่ PowerPoint ตีกากามา听完道又有的吃อามุบุโรเพก็แค่ออกกากากอจ้าเว不是的งั้นคือสุขมาเหี่ยว紧张收了还要赶去另外一个地方聚会งั้นชอบแค่เลยบุโรเพก็ชอบว่ากูมีเตี้ยท่ามาว่ากูปุสิกาโอ้ที่เก่ากาขอไกลเวกาขี้แหละ我放这张照片งั้นเอาหาชุดที่มาลาเวโอเค告诉我自己这边做开熬多个俺拿车没有要数算神我们做开俺为啥我不他拉我你呗曾经有人这样讲我他做对呀做开不着在哪里挪威富可嘎做过你的心就在哪里挪威你妈嘎我嘎做都有今天你的钱放在这个教会奉献给教会然后建教会的时候你的心就会在这里呀你挪威富了开大来不也吃对嘛对呀为对他挪威你妈来不也吃对嘛可做都有你没有把你的奉献在这个教会你就不会关心这个教会挪威富了开เลยชกมาตาก็เคนกะจะจอดได้มาอายิมาตีตา这边做开能拍车了就有我记得我开始做工我看嘎达对他我的薪水不高哈巴富妈妈因为我是被签合约的我老公做那他把叫我们3月底为把到3月底为嘞然后我们被压到薪水很低3月底过去哈巴富妈妈嘞又มาติมาแผ่ยาปะตอแล้วใครงาที่สุดเตียเตวิเตียท่า把那个钱拿出来งาฟูอยู่โต๊ะละเว้哇好像割那个肉一样哇很痛ฟูทุนงาฟูอยู่โต๊ะละท่าจอกเคลี่งาโอซาบ้าละเวคาสุช่วยนาจ้า你们有没有被割到นอโอซาบ้าคือโจเลย应该有吧คือโจให้นี่เลยเขาตีอยู่สอบเวนาเลย应该是很痛哪家有嘞但是1、2次、3次、4次就觉得不痛อยากข้างเงินที่ปอตานี่ปอตาเสปอตาก็เคยมีมาแค่โตมาหนาวรอ同样的ที่ข้าสื่ออยู่奉献也是一样งั้นวิชาตาปีเวก็เวจอจะเคยอยู่你知道我们要买这个厂房我们是有多少条件吗โน้สาระงั้นว่าโอเวบุโลคืออติเวก็เวเตียทับโอเวว่าเจ้าของมาจอเลยก็กลัวแหวไปอยู่เลยติดซื้อมาจอเลยโอ้แล้วก็
富妈走了，富妈个多年了不多。我们买这个厂房多少钱，你懂吗？诺斯拉呢？我也是对嘛，我为他妈妈嘞。1.2 million。多少钱？100万啊？120多万。新加坡附近的哪怕为嘞？就是买这是60年了。也看我做的主业嘛赔你可吃亏这的也赔没。政府的。可吃可那个可那他们可有亏没？你们很好是有酒的。也看那个做客大家嘞，我做在喂带也该个喂。我跟你讲。那他过那个没有？我新加坡就早。可以建很大的教会。我家的票嘞不也路。但是我跟你讲，30年是政府的。也看不也看掉要下次可那个那他把你赔没没？这里是30年吗？不是。我做干咩下次快点也赔没啦，嘛嘿嘿。我做就带有嘞。差不多我做看他个下不去不做呗。30年了，要跟政府申请要不标，还要放钱。新加坡来就做给你，下次可见那他把叫。ngà vừa về cái đi na, sẽ chỉ khó nó có tí bỏ ra có bao nhiêu về嘞，干嘛干嘛事？我们地很贵。我那个我地卡价也不多。一个3房式就新币170千。俺是我们农安的，我开始干的个些买这我那个。2个房间一个客厅。地啦40块的为嘞。泰国我看可以买一间芒果的。他们没有在乌拉过来，乌干嘛家？但是我们没有放弃。也看俺是嘛配吧。我们过后再买另外一个厂房。可能俺是的，这来为的嘛搞不为。我们又在筹钱。可俺是出国大资为。当牧师讲，我们要换地方。是啦，如果为做俺是我地花，我地巴了可以搞乌啊，不为掉他。我们就卖掉这个。我地我比较好吧买到现在的3个 unit。去不去了搞不为。大概200something million。你哪怕嘞，OK， 你吃哪怕那个嘛收回来。所以我们还在欠钱。这不也看那个付差是为买的去个。但是我们没有放弃。也看我嘛配吧。我们继续做神的事工。我想刚刚提护地位。我们也继续线下。你了可以哈来不靠个刚提地位哟。我们一次来泰国线下。我他们没有地保啦，为掉他。你知道多少钱吗？为这不那么付这这个他妈妈弄下啦。新加坡付些门怕嘞，就为付过10些。开嘞。还没有包括吃住还没有。这为韩国干嘛说是为嘞？这不过这，我这个爱没有怎么有。但是我们靠过神。也看我个为啥哈个话嘞那没有。500。对个嘞，俺哈俩有多喂。然后有人认识。你了解这做为我开个多嘛喂。我教会有一个姐妹。我就做可也没嘛对啊做。现在已经不在了。有的去嘛笑。我常常会提醒他，用他例子。有为，俺是老拉车为嘞。他没有嫁。有做开嘞，也干嘛做嘞？有空嘛去为不到。有啥啦？路还不比为。不是，我这里有2000CP 棺材本。有个为做开，俺妇女怕咧做为弄熟嘞为为多为个为多为。他说你拿去给教会。有个为做开喏有嘞，也该过来不比为。牧师不敢拿。啥路干嘛有哈？但是他说他的心意。也看有个为吃为做开，俺为你嘛。他要参与。大家家各位。今天。呀你。求神帮助我们。我想我他干了比。不要专注你的问题。你们会为帮哈我往路没有这阿姨打的钱。因为有人的地方就有问题的。如果错
เขากะจกูปะห้าอุกะจวิ 但是我们靠着神，凡事都能。 อยากฆ่าที่จุลิลิกะวิชากะวาวิทยาธาแผ่ไกกะเว 我们要面对问题， เงาปะห้าถางากะต่อดาเวอยู่ 求神给我们力量， วิชาเงาถาเอาก็ชาแผ่ละปี 透过今天的信息， อย่างนี้วิชาเวโตข้อถาชุแล 再次的帮助我们， เงาถาที่ปอกของกาลาตู 让我们不要看环境， เงาอปอก็ขักให้แผ่เช่เวียเงา 让我 ตั้น 们 เช่ 抬头看神， อยากฆ่ามุเพียวชื่อนี้วิชา 因 ถา 为神是我们的一切。 โอโลกุวิชาเลยเงาวิที่จุลิลิแผ่อยู่ 今天若他没有下雨， อย่างนี้มุยิมาลาปุ๊บ 我相信你们没有丰盛。 งาอยู่เวอสอนุชื่อเลยมาจดมาโตลากาตา 我们要感恩， เงาวิชาบุตรราชิมุ 因 วิ 为很多地方、很多国家没有雨水， และมุมิจอกเคเดมุยิมาลาเวปะโตติอามาติกามากาจาเว 在非洲的国家， เลือแล้วเคแอฟริกามุเมียวเลย 他们的孩子是受到我不懂怎么形容， อายุจอกเคจ้าตุมาจอเวปะโตจอเนเพเอเวเลงากาคักเคปุตุนามาสู 所以我们看别人，我们就要感恩。 ชาปะโตสุเคโตโตเพเวียงากาหมอวิทยาทานงาคือเลยคาตากะวิชาบัวชิมโจแต่วิว 求神再次的帮助我们， วิชาเงถาติปอก 让我 กาลา 们 เบ 记住三个要点， อาเงเสยาชวิถาคาเดตอกเกาจ้า 需要， วิชาจอกเคโนอุปีมาโกกาโนลูเวอจิถายออายิติลาจ้า 在乎你的参与， แล้วเคโนโคเคตีอยู่โตละแล้วตาเชตีโตละเวอจิถากายออายิติจ้าเวอ 你的奉献， หรือแหละนออยู่โตละตาเวอจิถากาวิชายออายิติจ้าเวอเงตาเวกูวิชอเคฟุสอะเจติกูเวมาเดียว 奉献可以在时间上， ฟุสเจติไม่เลงาคือเวออยาตาเวกะกูเชเวคักเคกูกาเวเล 可能你是开店的， อุปมาเตโปโนจอเคโมโคจาเว 你拜月也要开店， ขอเนี่ยโอโนโมกาโมเว 但是为了刚好那个礼拜六有一个小组， อยากเข้าอุติสุจอเคลีงาคืออมูเอจอเวปะโต 你就不开店， โนโอเวโมมาฮอง 你就把这个时间献给神， อุเวคโกเคโนจอเคโอยาสุจอเคอยู่ชาตาปีเชวเวอยู่ 就来小组。 แล้วเคอมูเอเกียวลาเว 今天你要看看你的旁边的人，教会的会友有多少个还没有来？ แค่กูโนจึงยันนี่โนเป้าโนเวจื้อเจ้ายาโนโอชอคนนี้ก็มากาลาเลย 你要赶快叫他， ย่าที่สุดเลยกู 不 เป็ 要 นหลาจื้อ 忙自己的东西。 โนเวกาเจติโนตีเชเวตาเพปี 因为神在乎我们， โอโลกูวิชาจอโนตีโตลาวิติจุลิลิถาอายิติจาวิโอ 他更在乎你去邀请他回来。 ลือแล้วเคลีโนโอชวโนกูปีเลชวนปีเวอุวิหะวิชาลือและอายิติจา 让我 วิ 们一起来得到这个福气。 จะปะโตเงวิชาบูติเกกาตัวปูเงติเกติกา 有人这样写了一句话， โชติกาชเคบุเกอเวจอวิโอ 跟随宗教，宗教就是你是拜佛啦，拜什么拜什么。 โชติกาจเคลีสาภาหะกะจาวิโก 是一条宽路。 อุวิโชเคลียะโกเกจาวิโอ 我在乎的是满足自己的心， อยากฆ่างาอายิติวิโชเคลีงานนิมาซาตัวเจงันอายิติเช 跟随基督， อยากฆ่ายิสุคาโซตุเกวิโชโชเค 了窄路， อยากโกโชเคอุเว 很窄很小的。 อยากโกโชเคมักเกวิลีอุเวแคบจาเว 我在乎的是满足上帝的心。 อยากฆ่างาอายิติวิโชเควิชานิคาสุตัวงาเตวิโอ 今天你跟随什么？ อยากนี่โนอยากโกคาติจาตูเชลี 跟着世界吗？ โนโชเคมุมิสุติอยากว่าตูเชลล่า 还是你跟着基督？ อยากไม่เลยยิสุคิดไปอยากว่าตูเชลล่า 亲爱的弟兄姐妹， หากเร็ววิวนิติกัน 不 เร็ว 要忘记， งาคือตาลือ
比。你的身份是什么？ 挪威挪撇切为做开阿托马嘞，挪威ฐานะ嘞。基督。挪做开kri亚撇为有。kri亚嘞。你的生命有没有基督的表现？อยากข้า挪威阿萨奥克鲁kri做巧了。 求神帮助我们。你想我塔加拉比。在最后。我来问。我有3句话送给你们。现在做嘞侬个比拉加喂。跟你旁边讲，要仔细听哦。侬爸爸这个边看的真哪大咩？叫醒他。呀，这哪边？仔细听啊。看的真哪咩？你们要注意啊。看的哪那是？一句话。我老的考开。你的责任。Norway over。就是你的方向。Norway over 嘞 ，Norway 该卡有。你的经历。Norway 地道那边我告诉嘞。就是你的资本，就是你本来有慢慢累积的。我会做 no 拍切边我就有。你的性格。Norway 我了卡嘞，那是哪里噻？就是你的命运。命运就是你以后就是这样，就是这样，因为你是这样嘛。我为了喏，第一个拍拉住为我就有，我为我那个喏你在可以做过，可以拍拉为嘞。我们很多时候有这3方面的问题。来讲啊，个啥的个可能把它些牙齿些破做起来。责任感什么可以，必要也可以。嘛做开嘞，喏over啊，喏阿姨嘛得个喏卡嘛做为嘞。我们很多东西没有经历到神。了开你嘛得嘛过开，那是我家卡做为啊，嘛得多啦为啊巴多。所以你很难跟人家传福音。我开过开喏包为啊干喏哈来不靠嘛比嘛个。见证跟人家讲。我老公喏我都个嘞，耶稣开为阿萨，买个啥去嘛做为啊巴多。第3个问题。把它写嘛对嘛 ？OK。我的性格，我的性格就是喜欢讲就讲。我为你谁出去做为我为六卡出去做为不多，我出去过为 OK 多为。但是圣经不是这样讲。也看你户口出去嘛过啊。我们要多讲造就人的话。过你户口过啊为做去，我是都有过去说，隔壁个为多可地有为。神帮助我们。就像你他这样。你嘛对嘛？你们要注意听啊。你考对考嘞。复杂的事简单做。属啥家为家过去阿克里的喂。你就是专家。我开过去农做去吃破全家为操配喂。简单的事情。我为第3位我就。重复做。过去一提的啊。就是行家。我开过去农做去第8家为操用。重复的事情用心做。了去第8嘞，第8个第位我就做去第8个的。你就是赢家。我开过农做阿爸陪我用。我们要常常学习。我看他个去有做。我们要常常重复的做。我刚才做我第7位我就阿提的。就是赢家。我开过农做阿爸陪你。3句话。谁考对考？美好的是属于自信者的，很多好的事情是给那些有信心的人。大位我就做去你有位错 B 位。今天我们没有得到。也看呀，你俺是马大位马个位做去，俺是有位你妈妈做位巴多。来帮俺个啥个神会祝福我呢。个啥呢？俺不拿那里有那的好多钱嘞。我看不到。俺刚开妈妈的个阿妈的不妈毛多喂。圣经告诉我们。你不考开过大喂。很多时候还没到。来帮我开我亚妈个是比较巴多。这时间是给我们。为啥用为我亚他做了可以用俺个拿拉多？俺是为啥哈大多呀？然后他第2句话讲到，机会是属于开拓者的，就是想要去宣教，去哪里为神做很多事情的，这个就是机会。了解，我家里
亚嘎维做给机会是什么？就是好像这个是你的，好像今天神给我有机会来，就是因为我愿意做。OK， 我会做给你们会不会就是机会，就是让我们有就是有机会，就是有参与的。对，机会是什么？给那些愿意去发展的人。OK， 我做给你第二位错哈，比为我机会。ngay在我可以。我们华安教会。那是就找华尔叫什么？若没有蔡牧师夫妇开始做宣讲。我们萨拉鲁菜了，还来不靠马达了不？他们是两夫妇哦，因为以前他教会。他做可以用打，他做可以用那些打的嘞。目前92位。他做你个这对位呀，他是不我是你个。神给我们机会。我会做可以上那个可比啦喂。因为他愿意去开拓。那个上可比啦喂，第二趟那个第二位你妈刚刚做喂。奇迹是属于执着的者的，就是你要发生这个神迹，是那个人愿意一直要做，才会有神迹。แล้วแค่ดูชีวิตโตลากาเวชกะเลยในมันคือตีกาเวนิมาจอไทยและดูโตลากาเว求神帮助我们。คือช่างเงินถากาลาปีเลย最后。เลยมือ让我们不要成为这样子。เงินสเควิชตาเพปี他这样讲，你若不想做，ยกกูเวชเคโนเลมาตีกาโก总会找借口。โนชเคเลยข้ออ้างก็ถิจาตุโย你若想做好，อยากข้าโนตีกาเวนิมาจอโก总会找到方法。โนแลตีกาเวออกข้าถาโนจามอตุโย真的。อเตโยเลย求神帮助我们。คือช่างเงินถากาลาปี愿意做的时候，โนตีกาเวนิมาจอโก神会给你聪明智慧去找方法。คือช่างหนวจุยมาอีปีละและตีกาข้าปีละตุโย你不想做，อยากข้าโนเลมาตีกาโก你得讲不可能的。สุขกามาเพกาอุขกามาเพกาโกตุโย今天，อย่างนี้假如我不想来，งานแล้วมาละกาโก我有100米跟สลา路讲。สาราลวกนะข้ออะไรจะกูไปเพกอยู่เลย但是我感谢神。อยากข้างานวิชาบวชชีมือวิชางานสุขอาขวาปีละเลย因为他愿意我参与。โยโจเคโยวิกาหางาที่เกหูตีกาตูหนอเปล่าเนี่ยทุกคนเปียเลยวิชาบวชชีมือ今天你能够参与。หนออย่างนี้ชกะที่เกกาลาเว我知道你们很累。งาอยู่เลยหนูกะหือเจ้าแฮ่从山上下来有点冷。แล้วกูโคอยากลาเวปตอกะกะจ้า因为我也是从山上下来。งากันโนโลอยากลาเวอยู่大概6-7个小时。ชกะลาเวโอเคโยกะงาขอชั่วโมงกะเวเลกะอามาปตอเลย因为我受不了，我要停。我需要停，因为我受不了。แล้วก็อยากก็เข้ากะอาซึกะเจเบียปตอไลนาลีกะเยโลเลย我是从什么沟村下来。โนเซมุกูเข้าอยากลาเวปตอ昨晚才到这边。อาเมทาชกะกะลาเวอยู่所以求神帮助我们。ชาปตอวิชาเงถากะลาปี你想做什么方法都有的。โนติกะวินิมาจโกเคออกข้าโชเคโนจามอตุโย你不想做什么都没有的。อยากข้าโนเมาติกะโกเคติสุกะมาจอเลยจามากะ得到这个福气，ชาปตอโนวิชาอบุหึกะเลโก就要去想，โนจาตัวนี้然后神就会给你方法。วิชาโนทาออกข้าปิลาตุโย求神帮助我们。วิชาเนถากะลาปีติเกบุลวะอปะวิชาโนบุทาชิมแต่วิโยอโลโกโนวิตอข้องเนถาติปอกอโนลาเวงาคือเพเชวิโอจุธาโนอายิติเลงาคือตีกาวิโอจุธาทอโนอายิติจาวิโอชาปะตอปะวิชายันงาคือกากะไกเวนโนเวดิฟุตอคอทางาคืออายิติเลอวุสิพอโลโกเคงาคือโนงาคือทาอายิติลาเวเคโนเวกันทาทองาคืออายิคเดติเลงาคือตีกาวิโอจุธาสุจาเลเตกายาตุโนกาลาขะเปกายิโชเมทาจุเลอปะโนเกโลวิโอ谢谢。我不加呢。